没有人帮忙，导演。我们都不是。真是确定活动地点。喂。乖啊，你们都是哑巴，啊，赶快给我说话。不好意思啊。妈耶！你不要来打扰我们做摄影。哎，子敏。好，快睡着了，耶。停了。快，不要只会毕业。找学长，学长比较可以。你也要啊，每个人都要。找他比较可以。哎呦，只会演。哒哒哒哒。学长，说电话吧。我已经看得出，我已经1个小时。不对，重来。这个要卡掉，这个。对不起，这个要放，这要放。要原谅我，我已经很久没有睡觉了，很久没有好好睡我的床，我好想念我的床。我的床在哪里呢？我的床就在那里，请照一下我的床，那就是我的床，我1个多月就靠它。看到这个床了没有？都是治疗，都是治疗了。这就是我可爱的床。他暗恋完了。你看，快点来拍一下你的桌面。宛如爱你哦，宛如爱你哦。耶。他每天都对。耶。运动会啊，运动会。你要叫他的解释比较清楚。耶。不要只会耶。干巴的，我正在努力中。是啦啦队吗？运动会他们都照别人，然后自己存自己的。这个不是那个吗？国贸的吗？你干嘛说人家很丑？需要。高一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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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近一点，近一点，近一点。嘿。哎，这光年纪大会出来啊。偷一画的吗？你来进来关机了。就是纸密还要自己整理一遍吧。这个啊。这是抄手稿抄的。来，过来，过来，仔细看，眼睛有没有睁开？有哈，有睁开哈，有睁开哈，有哈。他这个跟这个一样，八点好，好。这是直接从手稿抄过来的啊，只是写的比较整齐。对啊，自己要整理一遍吧。这样太简单了啊。耶。你这样太会弄了。整理过了吧？可是这样，关机了，关机了。我觉得是。要是那么凉，那随时间的话。你就量一个范本出来，然后就照着它去量就好了。啊，对了，要可是现在可以不用说。我知道了。这边的洛阳产品短。哎，体育，等一下他哦，你要不要先统说问你看了之后觉得怎样？不要拍了，我在偷啊。自己讲的哦。那是什么啊？他自负其短啊。不然怎么给你看呢？那个你，我要问你说不会许，结果怎样？他喜欢熊下面大一集。火球图吧。我叫伟烈洛阳产品短水呀。水有水稿，你在干嘛？这个罗影吧。这2天把那个电子贺卡全部包括下课的功力大增。
你要加那个编号对不对？你很笨哎，这样怎么去老婆啊？这样是你这样子脸很小。小朋友，上啊，小喷胶，我也在哪？阿姨要教学，作业要养这个。他竟然说我也想喷的话，我可以自己喷。没有人阻止你。可恶！来，没有人阻止你。来，我们先嘴巴张开。哎，你们越来越恶心了哎！这个视频你们在恶心什么？如果没有画面的话，我们先嘴巴张开。你走开啦，你走开。哎，你要等我吃完呢，你刚刚那么猴急啊，还不是没有喷过？来不及了。我要讲什么？没有讲什么。你干嘛那么猴急？哎，干嘛？这样不行啊！我用你的头壳画另外一个标准，然后把这里加起来，去定打好不好？啊，把这个这档案先拿掉。我问题要讲完，绝对放心啦，我绝对给你的。这样可以了吧？可以。真是，又不是挣钱，你根本不习惯。先让你吃嘛。花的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再说一次。我通宵，快死掉了，我也搞不完了。真的没有笔吗？哇，惨了，喷歪了。我这题没有电池，我不能做，不要怪我。赶快交代一下，不然我明天会有生命危险。我会告诉你说，其实他连奶拍都没有拍，就是哎，我很认都在真好不好？打咪咪。那我的泵哦，那个泵有哦。那我有条刚被挑玻璃先，吗？没错啊，陈佑哲听到你卡布哦。啊那。你讲哦。哦，你嘛知哦。陈佑哲他注意的。有问题啊那样。不要，这恶心。你想去哪？黄小的，那个检讨会好了吗？他说他好了，可是我没有拿到。啊！你指密性的两个里头。那每天有用过的。我提掉。说话。非常高兴，我人不习惯了。别。OK。现在才刚开始哎。哇，多少啊？耶！我把凯旋完成了。光在剩，啊！摄像真光，看摄像。哎，所以连手机都不要。音乐小声一点啦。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